人们用不同方式探索着蔬菜增值的途径，兰陵也在乡村振兴的路上一路高歌。近在眼前的异域风情，活力四射的繁荣商机，边贸口岸上演火热新消费。很喜欢中国的产品，东亚西亚的这么多好吃的，看它比我的脸还要大。消费主张五路记者数千里行程记录边贸口岸特色经济。我现在所在的就是云南瑞丽口岸的姐告国门，中俄边境内蒙古满洲里口岸，中哈边境新疆霍尔果斯口岸，广西东兴口岸，吉林省的珲春口岸。来自边贸一线的消费调研报告，财经节目中心敬请关注。乡村振兴中国行由中国人民保险独家冠名播出。敢拼，坚持向上，敢闯，抵达梦想，勇敢去尝试，去付出，去突破，我们有勇气，因为我们有底气。中国人民保险，爱眼护眼，创造光明未来。财经频道，看见价值。每个人都梦想走在铺满鲜花的路上，但泥泞和沙石才是路的开始。于是我们开始寻找并着手开辟属于自己的路。我们坚信，这是唯一通往春暖花开的必由之路。于是，红旗照亮我们的路，春天刷新我们的路，绿水青山滋养我们的路，朋友伙伴点赞我们的路，大海拥抱我们的路，天空拓展我们的路，我们的路越发宽广，我们的前程更加辉煌，踔厉奋发，勇毅前行，把命运牢牢掌握在自己手中。梦想里铺满的鲜花就在眼前，不忘来时路，奋进新征程。发展数字经济，关系你我的明天，更关系着国家发展大局。数字新时代，美好新未来。澳门，城市很小，名气却很大。